老文，我就问你一句话，给本钱不？没有。散会。你要这样不讲理，我跟你说，你以后不要再叫我妈。想一出是一出，什么经验都没有，哎，就赶到跑到那儿去做生意。你这个孩子，你一点经验都没有，你有没有照照镜子，自己几斤几两重？你别再提镜子，到时候再给你砸了。走走走，回屋睡觉去。睡什么觉？睡觉啊！给我坐下。哎。宋老师，咱俩是不是商量好了，一致对外，一致对外？你干嘛呢你？关键时候你就掉链子？不是，我没掉链子。你看，首先啊，文文他也不是外人，你哪来的一致对外呢？对不对？再说了，我觉得文文说的不是没有道理。你想啊，做生意它毕竟是正事，你总比在外面胡闹强。你赞成？我不赞成，我哪敢赞成啊！再说了，钱在你手里把着，我就是赞成我也使不上劲儿啊！你说，老宋他小的时候，你跟我说孩子太小了，不用管，长大就好了。长大了还不管，还惯着，你看看他现在都成什么样子了！你是不是非等到我们俩都老了没劲儿管了，让这孩子上天，他不知道会干出什么样的事儿来？没错，你绝不能让孩子上天。你就得把腿脚给他拴住了，我赞成。你好好当你的墙头草啊！啊！哎，我都赞成你了，咱俩是一伙的。你怎么还没吃完呢？快点，到点了。我马上吃完，你先走呗。哎，你这两口子事儿磨叽什么？吃完了咱一块儿走。老文，不是我磨叽，我这牙疼，我想快快不了。牙怎么还疼上了呢？不知道能不能说疼就疼了吗？你等会儿。哎，你看，这儿啊。哎哎哎，可疼了。到医院看看去吧。不用不用。你赶紧走吧，啊，再迟到了。行，那我先走了，家里有药啊。我知道。哎，我在单位给你请个假吧。啊，不用，我吃完我就过去了。行，慢点吃，数这么长时间还没数完，银子不少啊。你是要去把牙拔了，像颗金牙吗？需要这么多钱？还好意思乐呢？掌柜搓一把。意思了，没了，真没了！你不信，你摸，真没了。哎哎哎，老文，老文，不是这钱我还真不能让你拿走。你说孩子，这好不容易他想干点事儿，又是正事儿，你咱当家长的，咱得帮他，你说呢？
你看这几年，文文在外面没少惹是生非，这好不容易这走上正路了，你说咱不帮他谁帮他呀？嗯。那话又说回来了，文文的性子你不是不知道，这孩子认准的事儿，你觉得你能拦得住吗？你肯定拦不住。你最后为了这点事儿，他再偷鸡摸狗，再走上歪路，你到时候后悔都来不及。老宋，我是他妈，我怎么会不帮他？所以嘛，我是不想惯他这种想一出是一出的毛病。是是是，我懂，我懂，我懂。那最后一回，你得答应我。没问题啊，最后一回没问题。名句。这得等到啥时候啊？还行不行啊？老妹儿啊，你是苏联人呢还是二毛的？闭上你的臭嘴，小心我弄死你！哎呀，碰了个茬子，咋的？问问还不行了？不行。老妹儿啊，叫文姐。嗯，文姐，不是你干爷的面包，你不干吗？水和明，你买一瓶去呗。不去了，好不容易排到这儿了，出去了就进不来了。哎，整两口试顺气儿，热热肠。不喝，嫌你埋汰。不喝拉倒。事儿呗，说。哎呀，我喊撒泡尿，你帮我看一下这包呗。你不怕我把你的包背跑了吗？都上一条船，你能跑哪儿去啊？帮帮忙。谢谢了啊。来哎，进光！哎呀，哎呦！你上哪儿去了？可别提了，你这破船，早不开晚不开，我刚上厕所就开了，我尿一半啊！
又憋回去了。哥们儿，你不是骗我帮你扛包吧？你这说啥话呢？没出去瞧人，把人都瞅扁了。我是那样人吗？我。哥们儿，我可告诉你，在文姐的眼皮子底下，千万别耍小心眼儿。要是被我抓住了，掏了你的心。文姐，你要我的心干啥呀？你要把我心带走啊？哎呀，别别，那我不就完犊子了吗？少跟我骚浪，我不吃这套。那文姐说点真格的呗。那我得谢谢你，是不是？你用浆糊把你嘴粘上，就算谢了。说点真格的呗，最近买卖咋样？我头回干。哟，小黄嘴丫啊！哎，你会讲苏联话不？嗯，会几句。哎呦，会几句那就不白给。我跟你说，你要是再能那个吃点苦啊，遭点罪啥的哈，那苏联的卢布都乌烟乌烟往你兜里钻呐。哒啦滴啦，哒啦滴啦滴，哒滴滴哒滴哒啦滴哒，哒滴啦哒滴啦滴啦哒滴啦，哒啦哒滴啦，我来了，我来了。下班呢，他们说下班就下班，一点不惯毛病。这要是过不去，今天就得在这待一宿。得小心点，知道吗？这玩意儿要命，在这边丢了还行，顶多是过不去。你要在那边丢了，那警察可狠了，到时候拿你当那偷渡的，逮起来往小黑屋里一关，那就麻烦了，知道吗？那谢谢你啊。谢啥呀？现在咱俩是一条绳的办的，以后不一定谁求着谁呢。哎，我叫侯大力。Покупайте две модели, одна в подарок. Покуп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обувь со скидкой, с огромной скидкой. Одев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ый костюм, одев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обувь, мало скидкой, с огромной скидкой. Одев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спортивный как нужно, пара обуви. Покуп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обувь. Налетай. Все дешево. Налетай, друзья. Дешевая, практичная, спортивная обувь. Посмотрите, там еще есть. Подходите, подходите, бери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обувь. Новые модели, практичная, спортивная обувь. Всем дешево. Платите, платите, не толпитесь. Покупайте, берите. 三天的货呀，一天都卖完了，我早知道多带点啊！我也没想到我会卖的那么顺手啊。哎，后来你吆喝那滴滴嘟嘟一大串都啥玩意儿？你教教我呗。哎，不能告诉你，这是个秘密。咱们都哥们了，你还跟我保密啊？日子长着呢，别着急。哎，对了，我们啥时候回去啊？这点啊，门关喽，要想回去明天吧。 那咱们住哪儿啊？跟我走，你还怕没住的地儿吗？走。行，那今天我请你吃饭，没有你我就过不了关了。<笑>没有你我还卖不了那么多货呢。你先帮了我的忙，我就得先请你吃饭啊。OK， 到底住哪儿啊？还没到地方呢。哎呀，我都喝蒙圈了。你让我分分东南西北啊？东，就喝几口酒就不行了？啊？那边，咱俩人整了一瓶伏特加呀，那还少啊？你要是个纯老爷们的话，你就长点出息啊。<笑>人比人得死，货比货得扔吧。我碰着你，那就英雄变狗熊了。哎呦，不行了，蒙登了，蒙登！哎呀，转迷糊了，走不了了。啥意思？想让我背你啊？你要是能背得动，我没意见。哎呀，真碰上一个孬种，下次还咋和你喝酒啊？我今天对这旮旯的天啊，说句话。哎，喝完这顿酒，你。 就永远是我侯大力的铁哥们儿。啥意思？哎，还喝出感情了？哎，就要看感情有没有嘛。全看杯中酒，喝了杯中酒，咱俩往炕上走。滚一边去！哎哎哎，闹着玩的，你急啥眼呢？玛利亚，亲爱的狗，你好。 嗯，非常想念你哦，这位小姐是你的朋友？哎呀，我的文姐，这是我的文姐。哦，可她怎么这么羞涩啊？哎，你看，你别看她长得这个模样，她是俺那嘎达人。明白了，欢迎你文姐。干啥呀？我远点。哎，怎么了？你看，她呀，初来乍到啊，还受不了你这个主动热情劲儿，慢慢就好了啊，给点适应期。 真的是水哥，咋的模样了？司马西吧，文静，坐，歇会儿，跟自己家一样啊，别客气。那胖子谁啊？你媳妇儿啊？<笑>我能娶她几个的媳妇儿吗？那一屁股把我给坐死了，我就没事搭个伴儿唠嗑啥的。那你亲她干啥呀？ 这是这旮瘩礼节，你不懂。我告诉你啊，别小瞧这个大胖娘们儿，在这地方，她大是万事通啊。帮我打听，我有好几笔买卖都是她给我联系成的。嗯，我说你咋跟她那么热乎呢？嘿，看人的矮檐下，你能不能哈点腰呢？好了，我们下一步咋办呢？啥咋办呢？那必须得接着卖呀。 不吃了，我吃完了，慢慢吃吧。来来来，你先坐下。你这啥？
啥玩意儿就吃完了？猫吃都比你多啊！你再吃点啊！什么胃口？老文，我知道你担心文文的，但是这孩子既然已经去了，你担心这没啥用啊！你再说过两天不就回来了？你想，首先文文会俄语，对不对？那交流肯定是没啥问题的。然后他又在社会上混了这么久，为人处事也没啥大毛病，所以你就放心吧。过两天不就回来了吗？你再吃点儿。倒是分析的头头道道，你昨天晚上翻来覆去跟烙饼似的，也没睡好吧？你不也不放心吗？所以说呢，就赶紧吃，然后早点睡。两天的时间，哎，一睡就睡过去了。什么？睡过去了什么？那可不就是道理？那时间过得快，这谁？哎。不是你慢着点儿，你没走错门儿。这孩子就提前回来了吧？这话问的咋的呀？你怕我回来呀？没吃饭了吧？我给你拿碗啊。说话怎么就那么难听呢？你跟谁学的？你不洗个手去啊？姐，来洗个手，赶紧先吃饭。呀，这汤都淌盛上了，你看，来吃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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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吃饭，吃饭啊！不是文文，你吃个饭，你戴着墨镜干什么？你这汤都差点喂鼻子里了。对呀，你咋还戴个墨镜呢？心虚呗。闺女啊，这个做生意呢，它有赚就有赔，要是赔了，那就赔了吧，咱就算是长个教训，哈。哎，怎么能叫教训呢？这是经验，这阅历，这是必须的呀。对对对对对，人生的经验，人生的阅历，这是必须要经过这么一遭，哈。满嘴都是瞧不起啊，看来这饭没法吃了，噎得慌。嗯，姐，你赚了？没赚钱，你说能有脸回来吗？啊？不是啥意思啊？啊？苏联甜酒夹心儿牛奶巧克力，姐，这是给我的。嘿，正当有功，拿走。哎呀，谢谢爸妈，我吃饱了。哎，你只许吃一块儿啊。哎呀，老文，这可是苏联皮毛一体的手套，戴着又暖和又舒服。哎呀，赶紧拿着吧，你看这毛。是啊，是好，样子也好看，这一看就不便宜呢。那可不呗，肯定便宜不了啊。你给我下的本钱，我总得感谢感谢你，这也是道上的规矩。文文，这本钱还真不是我给你的。不是你说这么多干啥？谁给不一样啊？赶紧吃饭，吃饭啊！老宋头，你的钱我肯定连本带利，一分不少的还给你。只是现在我周转不开，你得再等等。文文，都是一家人，啥还不还的呀？嗯，不是他。这近乎的阿呆，真假什么？啊！没赔？哎，这事儿你说说，这汤我得喝了。嗯，好喝。咋不上市场了呢？去市场还得交管理费呀、啊。咱们能省点就省点。就凭咱俩的货，加上你那几句吆喝，咱们去哪儿不是卖啊？那我们去哪儿啊？前面不远有个广场，那嘎子人多，好卖。哎，走。
Налетайте, не спешите. Подходите, налетайте. Продается спортивная обувь. Самые новые модели. Спортивная обувь. Очень удобная спортивная. Здесь она, ну, это. Раз, два. Покупайте две модели. Одна в подарок. Покуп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обувь. Со скидкой, с огромной скидкой. Да не выбирайте, не думайте. Такое дешевое обувь. Одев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ый костюм. Одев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обувь. Молодеете. Минимум на 20 лет. Берите. Покуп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обувь. Налетай. Все хорошо. Налетайте. Подходите. Спортивная дешевая обувь. Одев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ый костюм. Покупайте спортивную обувь. Молодеете. Минимум на 20 лет. Берите. Отлично. Приходите еще, спасибо. Дешевая обувь. Подходите, спортивная дешевая. Ай я, 憋了一天了，总算痛快了。哎呀，这不卖差不多了吗？ 能卖不好吗？我嗓子都喊哑了。晚上我好好犒劳犒劳你，请你喝酒啊。哎，哎，不仅扯话，来警察了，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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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谢谢。是梅酒，让我从傍晚睡到天明，我到底是应该憎恨他呢，还是感谢他呢？侯大力呢？他来过，说你们出事了，然后就去找你了。那侯大力一宿都没回来，他是不是被警察给抓走了呀？ 我想有这个可能，那就赶紧去警察局看看呢。可去了警察局，如果他真在那儿，该怎么办呢？还能咋办呢？想办法把他给整出来呀。这倒没问题，毕竟我们是认识那么多年的朋友，可这需要花钱呢。你有钱吗？我没整明白，你们不是好朋友吗？ 我想我们之间只是生意伙伴而已。我的钱在他手里，等见到他我就有钱了。你先帮帮忙，给垫上吧。这不是我喜欢的方式。那你总可以先去警察局打听一下吧。你得尊重我的做事方式。
我说玛利亚，你这人可太不够意思了。侯大力在的时候，你是又亲又啃的，热乎的跟烧开的一锅汤似的。等他碰上事儿了，你这脸跟冰雹子打了一样，翻脸不认人呢。你还讲不讲点人情了？你的心是不是让狗吃了？就你这种人，我恨不得给你两拳。请说话尊重一点，我跟你说过了，这是我的处事方式。你要是有意见，你可以走，只是在走之前，你把你吃掉的面包还给我。好啊，我现在就还你。哎呦，哎呦，二位，哎，大手，看我了，不打了。哎，文姐，玛丽亚，哎，好了，别想。这女的太不识趣了，你赶紧给我滚蛋！玛丽，有话好好说。行，他打伤了我，他得赔我医药费。听他说的什么玩意儿？没问题，帮我先生，行，玛丽亚。文姐，干啥呀你这是？你咋跑这来跟他打起来了你？我找你一宿，你知道不？滚一边去！哎呦！文姐，昨天咱俩失散以后啊，我找你找不着，我来这看过一眼，后来我又出去找你，可没成想又被那帮警察给盯上了，我怕回来以后啊被逮着，我就找地方猫了一宿。我还以为你被警察给抓走了呢。不可能。侯大力，我跟你说，那头大肥猪真是太不够意思了。我让他去警察局探消息，他还跟我要钱，见死不救，心都黑透了。文姐，咱们跟那些外国人呢，做生意还行，要是出感情啊，那是鸡跟鸭讲，那根本就整不到一块堆儿去。不管咋说，文姐，你能为我出头，啊，还能活出命去，够意思。就冲这一点，够意思。你这兄弟，我没白叫啊。是不是爱上我了？哎呦，倒我问的，开个玩笑。那下一步咋办呢？还能咋办呢？接着卖呀。敌进我退，敌退我进，你在这旮瘩，你想做买卖挣钱，那你这得冒点险啊！下次啊，你卖货，我放哨，保准没问题。
你咋没等我一块儿回来呢？啊，我怕你工作还没有忙完，我就先回来了。Извини, я разбудил тебя. Я не бессонница? Да, не могу уснуть. Решил выпить вина. Да, конечно. Вино помогает уснуть. Только если от него случается зависимость, то это уже болезнь, Вик. Дорогая, я только сегодня не могу уснуть. Я могу тебе задать один вопрос? Можешь. Только, пожалуйста, ответь мне на него честно, хорошо? Хорошо. На том берегу есть люди, которых ты знаешь? Есть. Зовут? Венцу. Я ценю, что ты говоришь мне честно. Расскажи мне об этой истории, пожалуйста. Хорошо.干啥呢？啊，这翻来覆去的，尿憋的？没有。我是不是打呼噜吵着你了？没有，打你的吧。哎，不是，你不是说不听我打呼噜睡不着觉吗？行了，赶紧睡吧。我的心上。
在我身旁。Низко голову наклоняя.